着卡两挂哦。甲倒倒起来，就是我新发明太阳能手机。太阳能手机，啊！你唔是咧花无钱通买材料，啊！这物件按倒位来？我自然有办法啦。你若做，我一定爱靠你甲阿母哦。你唔爱借我钱，自然有别人会借我。别人？倒一个别人？有倒一个别人啊！我空想哦，天生就是命中多贵人啦。你无听人咧讲吼，人讲哦，命好不如运好啦，运好不如贵人多啦，就是亲像我安尼啦。桂林，我敢在土豆林呢。我看，敢是迄个桂花吼？什么桂花？哼，啊，就恁那个家婆上乌桂花啦。你莫乌白讲啦。我哪乌白讲？对砖仔头，甲算甲砖仔尾，我看除非哦，甲恁那个家婆上乌会给你赞助尔，啊，无还佫有甚物人会给你赞助？你讲来，我睇看卖啊。啊，你来遮烦啦，甲你讲唔是就唔是啦。你讲唔是就准算哦，哈！啊，无你个你讲来听看麦啊！我是透早还，啊是暗时啊还，我是倒位啊咧还啊！你讲啊，你臭空想，我讲我卖完了，你去。阿爸，你昨昏大肚吼，这脚筋有较好无？这无啦，这无安怎啦，这都好好的。马健啊，安那，恁家烧茶吼，来，我帮你烧哦。嗯，安怎个？啊，恁忽然间对爸才好。是有啥物代志啊？阿爸，我即摆是咧巴结你呢。你敢知影？我欠公司30万，我若无还哦，即下我要晕死啊啦！小华，啊你嘛知影讲阿爸吼，都无迄个钱，我哪有30万哪借你啦？阿爸，你无钱对无？啊，不过你好朋友有啊。你是讲三只公啊？哎呦，这，迄无可能啦！哎呦，我有可能，无可能啦！就算我三七哥讲无可能，你嘛爱将无可能甲变做有可能。阿爸，你到底是要去借唔啦？哎呦，唔是阿爸无爱去借啦，但你三七哥哦，甲我是自细汉穿迄个龟甲裤啊大汉嘞，但伊个性我偌了解嘞，伊哦一日钱哦拍24个夹啦，
吼，莫讲30万啦，要甲借3000块都借无，连朋友拢借无啦。你敢要借哦？不可能啦！你唔去啊？我歹去啦！你唔去，我去。公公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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
啊，我知影啦。啊，无安尼啦，你钱若借我，我就认你做干爹啊。吼，你有够狠心的哈！你敢认我，我唔敢收。啊，三叔公啊，莫安尼啦，我即马真正就需要这笔钱的啦，我无跟你开玩笑呢。我知啦，啊是讲你发生这款代志吼，你唔就应该先去找恁迄个客户啊高金婆，啊你即马走来跟我参详，诶，伊若知影伊安怎想，你知唔知？诶，你即马吼会替伊想啊哦？我啥物我咧替伊想，我是无爱惹这个麻烦，你家想看卖咧。假使讲你欠钱，你无去找伊来找我，诶。迄英文话讲偌济，你知唔知？嗯，哦，总讲一句啦，你唔借我钱吼，就是因为哦，你惊伊对无？哈哈，啥物我咧惊伊？我是无爱惹这个麻烦尔尔啦，你知无？哦，所以话倒转来讲，若唔是为着惊伊才这么啰嗦哦。我30万早就借你啊。三叔公啊，你是讲，干妈若无借我钱，你就要将钱借我？正确。三叔公，多谢。好啦，哎，上我，啊，这三百上我是比什么霸气啊？三叔公，敢真是安尼讲？是啦，伊讲吼，你若不爱笑我，伊就要笑我啦。哦，既然安尼，无安尼啦，我笑你啦。干妈，唔免啦啦，你拄只唔是讲你即摆最近手头较闲？哪有啊？勉强过过啦。干妈，这俩勉强唔免啊啦，为弟弟三姐讲话要笑我就好啊。哈，你若要为难，我要来等啊。哈，哎，等姐，等姐，哈。安奈啊，我讲要笑你哦，我就是要笑你啊啦。咁要安尼做？我若是无要笑你哦，三姐讲哪知呀？不是笑我变鬼？你阿姐好哩。干妈，多谢你嘿。恁要去领什么钱啊？干妈，你不是讲准备也无滴？你上岸就会当飞天，会种地，啊，我就袂当做毛饼鬼呢。啥啦？妈，你还袂甲回答问题了？哦，上岸是要来收第四代的钱啦，我准备去领钱给伊啦。干妈呢？迄第四代的钱，敢是前两天啊才收过？敢无？敢无？春美啊，拜托啊，好无？啊，收一下钱，你哪会坐才坐着？干妈，我要来走啊！你会记吼，迄钱吼爱记交吼。好好好，干妈，再见。我会记，我会记。再见哈。嘿，好啊，好啊啦。你既然就是安尼啦，怀疑东怀疑西，人客拢互你得失了了。我想，我跟你讲哦，规天无看到你的人，一下转来就真麻烦啦。告辞啦，我给你领钱啦。真的笑死。哈喽，无啊，你是借无钱咧起痟了，咧哈喽啥？啥讲我借无钱？迄个无才调人，毋才借无钱。啥？安怎个？你是讲三叔公啊钱借你啊？迄是当然的啊，人迄三叔公啊外收外呢，外大方呢，哪有亲像你啦？甲你讨笑都无啥物。你讲，
三姐讲啊，才会将三十万借你。阿爸，你是爱我讲几遍，你才要相信呐？对啊，阿爸，你无输人哦。无代志啦。我看你面色敢若无啥好，你生病现啊？啊？啊？我无代志啦，无代志啦。阿爸，奇怪，我借到钱，阿爸应该足欢喜才对，哪会安尼？千万不要让春美看到，若无，阁有一堆话使，嘛袂用搞有伤我啊。三十万呢，小姑娘讲，财不露白，你袂安怎吃？这卡浪费袋啊，阁真好用嘞，钱藏伫内面，安尼都无问题啊。阿母，安那？我要去新店。啊？我诶吼，伫科学园区做代志，同学，讲要介绍厂长甲我熟识。哦，这么临时哦，啊，你要去几工啊？三工。阿母，我即个发明吼，真够有希望啊。啊，好好，大家嘛安尼讲，啊，你去新店早海坐啥是要创啥哈？我也袂晓款啊，啊，春美也搁无伫咧，搁无伫咧，啊，你这新妇是假的呢，翁要出门啊，行李我替你款。啊，你要骂等下回来才骂啦，你紧甲我讲，我即要袂赴啊啦。哎，你这哩着急是要创啥啦？哦，啊，毋是去比高早遐尼济物件，遮尼济衫，早一寡替我就会用的啊。哎呀，要伫倒位啦？袋仔嘛是真好用，还佫有一卡，安尼好。安尼真正常啊，哪有甚物了奇怪哩？爸，伊连续来收两届第四台的钱，安尼还佫无奇怪？我想哦，一定有啥物秘密在咧隐瞒我。就算讲人有啥物秘密，啊，甲你有啥物关系？哪会无关系？我即马吼是嫁入去你家，我是你家的人，啊，因你家若有代志，谁奈奈会使隐瞒我？这，啊好啊好啊好啊，莫再讲落去啊！啊，我咧为着你的代志，甲恁大家交接无，已经两个冤家无讲话咧。你若安尼，佫继续安尼塞落去到底哦，我甲你讲哦。迄倒一天，我甲恁大家交情袂佳，多少拄我甲恁讲哦，哎呀！什么你西龙？我看迄凶哦，一定有啥物企图，一定有啥物代志。我看伊是来骗钱的。凶哦？哈哈，准备啊！那凶哦，这个查囡仔吼，我咧自细看伊甲大汉，凶哦绝对无可能做这款代志啦。爸。你无听人伫咧讲，人讲哦，画人画虎难画骨，知人知面是不知心。啊，上吾哦，伊是高进博的客查某囝呢。哈，你无听迄报纸即马定咧写，讲即马的社会哦，安尼骗钱较紧。迄是你家己头壳想伤过济啦，我甲你讲。春美啊，我提醒你，你家的钱甲你是无关系哦。哎，哪会无关系？哎，你家的钱吼，后摆就是空上的钱啊。啊，空上的钱，阿摆就是我的钱啊，安尼哪会无关系？啊，阿摆是阿摆，阿摆都还袂到，你是干着急啥货啊？讲到你，我甲你讲啦，你即马踮伫你家还袂干人花家做主呢，啊？你上好是莫管伤济，你若管伤济吼，倒一工吼，你用安尼夹拗扯不到你拢唔知，我甲你讲。爸，你是安怎啦？你是安怎今日拢袂听我啦？啊！你规头壳来想想，有空无事呢？你爸是要哪听你？你讲的哦。你唔听我，安尼我嘛唔听你。阿伯，你要选里长吼，我摆转互你，你就捡我一票。哎，春美啊，春美啊，哎，你看卖，大人大将，衫都袂晓穿。嗯，来，几点啊？啊，差不多啦。我行李。
拢宽化放伫眠床顶啦，哈。哦。你看，什么代志还靠母啊？哼，真正是。哎，等一下，等一下，哎，出门有赚钱哦？有啦。哎，出门哦，加赚一寡，来来来，退嘞退嘞。莫啦，我会放给你啦。嗯，你搁准备要吃别人的哦？那要紧啦，大家拢好朋友。哎呦，空想啊，面子还小顾一下，大概拢吃别人的。这囡仔实在是啊，今日介绍拢无带物件。嗯，恁母也是老经验啦。好，来，紧紧出门，紧出门，时间未过。哎，要去倒啊？出门啊，拢未晓讲一声。新妇啊，啊，你出门敢有甲人讲一声？你人拢看无啊，要想要甲你讲一声，佫无简单咯。那就讲啊，我出门直接嘛伫对面尔，遐就讲。哦，搁等于后头厝哦。哎，新妇啊，你个后头厝哦，对你来讲是真近啊，啊，不过对阮来讲是足远个呢。我甲你讲，你翁要出差哦，伊个物件拢是我款个啦。哎，你要弯哦，你家己偷偷弯，我要袂过，我要进来啊啦。哦。嗯，你有无徛伫遮？你翁要去车头小送一下啦。哦。恭喜。你中计啊！我食你一只落空底啊！啥款？哦，落空底啊，红吃的无要紧啦。以后哦，咱莫甲这个奸巧的人行棋啊啦。哎，半仙啦，咱即马是你行棋呢。啊，你若无代无志嘛，我奸巧啊。你讲话无算话啦，这个奸巧啦，变仙啊。我当时讲话无算话。啊！你毋是讲你若有钱，拢无爱借朋友？啊，对啊，借钱伤感情啊，我绝对毋借人啊。骗笑的，骗有影啦！我以前要借钱哦，你信五年拢无借我啦。啊，即摆嘞，你即摆钱毋是借人？我无借别人啊啦！你骗我！你无借别人，无我问你，上我是毋是甲你借钱？哎呦，半仙啊！嗯，上我恁查某囝了。我不管啦，你这是无原则啦！我无原则，好，我即马就将我的原则讲予你听。嗯，朋友借钱免讲，囡仔朋友后生查某囝会用借，这是安怎讲？这就是原则，因为上我是你的查某囝会用借，啊，你是我的朋友，哪说？不，半仙啦，无你是丢狗哟，啊那规个表情拢照变去啊！无啦，我是讲吼，我真安慰啦。你看这朋友吼有气啊，对了啊钱有借阮上我啊，我替阮查囝吼甲你谢了先，谢谢。别啦，事实上吼，我嘛无借你上我哩。哎，今麦是发生什么大事呢？去车头啦，来，跟你来，跟你来，跟。坐。干妈，啊，唔知讲吼，你迄钱准备了安怎？准备好啊，来，李姐，真当哦，来，坐。安怎啦？上华啊，啊，你若是有钱，一定爱还我哦。哎呦，干妈，迄也着讲。你嘛知影，即马我现金哦，拢寄伫个股市，啊，股票都变成不动产啊，啊，所以我即马情形你嘛知影吼。干妈，我知影啦，啊是讲你的钱若无借我吼，我着真正爱走路啊呢。哦。小王啊，啊你若是有钱无要还我吼，我嘛真正爱走路啊呢。干妈，这我知影，你放心啦，这吼。台底拢是你的老本，我袂甲你走去啦，哈！干妈，多谢你哈！等一下，安怎？无啊，你拄则讲啥物老，啥物老？哦，唔是啦，我是讲干妈吼，世间跟咱一朵花嘞啦。干妈，多谢你哈！哎呦，多谢嘿！等下，安怎个？吼，你真好大胆，你也甲阿爸骗咯，啊！你搁咧面子哪转来？阿
啊，你知影哦？啊，事故是安怎啦？那，迄钱你明明就甲高进无阿借，啊，你若甲阿爸骗讲什么，你算三七公的。是安怎啦？那，迄钱你明明就甲高进无阿借的，啊，你若甲阿爸骗讲什么，你算三七公阿的。阿爸，这是商业机密的，袂使让人听到啦。嘘。哇，你无较早讲好啊，阿恁爸哦，去找三七公阿理论啊，何三七公阿甲笑呢？你，原来你是为着这哦。哦，你起码吃哈老会讲耳塞呢，叫人讲错，袂歹嘛吧？你很怪。迄三十万呢？唔呀，就讲得吃。哎呦，你内底哦？嗯。我去去去。你看，哎。阿奶奶。哎呦。阿奶奶。啊。阿奶。哎。哎呦。阿姐姐。情爱。